纽西兰北岛北是常被人们遗忘的旅游景点，但因为这样，让我们更加想去冒险。这次我们将带给你野生鸟格、马尔地夫、森林之王、毛利温泉。可可。 我们今天来到 Oklahoma， 我们今天就是要来捡这个 Cacos 鸟格，应该是鸟蛤吧？蛤，一天欠捡50颗哦。New Zealand Cacos 是纽西兰特有的蛤蟆，据说它的含肉量非常的高，营养非常的全面，是高蛋白低热量的健康食物。先生，你早了，太冲动了。在这么一大片沙滩湿地中，短短的干潮期间，我不禁怀疑，真的有办法找到鸟格吗？这边好像都是死掉的，然后我觉得还要再往前走请问一下，蛤蜊在哪里？他们好好笑，你看他们的头，好多黑天鹅哦。我们的蛤蜊好伙伴，蛤蜊，你在哪里？突然，我好像找到一颗活的了，哇，蛮大的哎！喂，过来，要把这个沙挖开啦！我刚挖开就找到一个大颗的哎，有没有？这边有一个，哇，就是大颗的哎！哇，所以真的要用脚去感觉它。发了！原来是藏在下面啦！有，超多！你看，随便挖一下都有，好大！随便挖，随便有，我的脚好像又有一颗喽。这边有水草就比较不好找，我们去沙滩那边找找。是这种有一点点浅水，然后里面都是沙。刚刚没呢？有了，这个比较小。我想到一个很好的方法，因为要用手跟脚去感受嘛，所以最快的方法就是四脚兽，超多，就有啊，手脚都有。救救我们1个小时能捡几颗呢？超多，经典战利品。哦，有人捡到一个死掉的。哦，该不会全部都是死掉的吧？检查一下，今天捡了66颗66大顺的鸟蛤。一个人虽然可以捡50颗，我们今天66颗，我觉得已经很够吃了。这个太小颗了，放它一条生路。小蛤蜊，帮你盖个沙，随便挖一个都找到他的兄弟。走吧，打完收工。现在刚好是潮的最低点，待会就要涨潮了。细苗爱狗，筋酸哦！我被吸住了。究竟这种鸟格的味道如何呢？实在是等不及了，所以我们准备煮个鸟格汤来喝喝看。试吃鸟格，我们只用水跟这个鸟格，还有一点点的姜片。很甜呢，好新鲜哦，很鲜甜，而且没有沙，然后它壳很厚，很棒哎！谢谢大海赐予我们这么美味的鸟格，很期待晚上的白酒鸟格意大利面哦。刚遇到一个外国人，他突然跟我说 ，Viper， 他还跟我说那边的沙滩可以捡海龟记，吓到，然后他还邀请我们去他家。If you want a soft drink or a juice, we have it here. 天哪，让人太好了！还请我们吃很多东西，请我们吃牡蛎牛排。还送我们一大袋的。他说纽西兰的巧克力超赞，而且他超屌，他从台湾进口了一台地油机车。Never imagined I can see this in New Zealand. Thank you so much. 啊，好感动哦！真的，这是一个还蛮奇妙的缘分，没想到在纽西兰也可以遇到这样子。好了，出发了，出发！白酒鸟格，白酒蛤蜊，是洋葱。有哎，它的鲜甜汤汁有入味，有入到面里面哦，还蛮成功。看一下我们这些蛤蜊怎么样？鲜甜，而且它超肥，很大一个，它的含肉量很高。好像外面卖的哦，好好吃哦。起摇啦！我们今天起了个大早，要去有小马尔地夫之称的凯伊Relax。
真的是马尔地夫哎！你去过吗？我没去过，跟照片里面很像。就这个湖水蓝的程度真的是很夸张哎，好漂亮晶莹剔透。真的很卡伊维 Lakes 要加 S， 因为它是由3个淡水湖泊所组成，它们是在180万年前积累雨水就形成了哦。而且重点是，它虽然是淡水湖泊，但是它超级湛蓝又清澈，跟海水几乎一样。漂亮啊，好美哦！真的是小马尔地夫，虽然我没去过马尔地夫，但照片还蛮像的。可我的脚会冻僵了。这边是可以划船、钓鱼、风帆、滑水、潜水都可以耶。水超级清澈。对呀，既然都来这里了，怎么可以不游泳？对不对？不会现在10度的气温。你确定吗？对。中间有人要截肢了吗？我的脚要截肢了。走啊，游啊，怕你啊！游泳了。乐极生悲，路上唯一的加油站竟然真的是爆炸哎！炸，完蛋了！快没油了，我们等一下下一站还要开大概快1个小时才能到加油站哎。紧张哦！应该看得到吧？这边都是山路，有点害怕。小时的山路。我知道你们一定都想看屌掐，对不对？但等等，路上这尊森林之王 Lord of the Forest， 你一定不能错过。哇，我们到塔内马胡塔了，这个是森林之王，待会要去看他本尊。因为他们很保护他们的环境森林，所以进出的时候都必须清洁鞋子，先刷。然后这边有踩这个泡沫，哇，好冷哦！看我的脚，全部都是。你是顺便洗澡了哦？好，哇，湿湿的。好像到了，已经到尽头了。很巨哎！你看，太巨了，太巨了。这有点夸张哎。塔内马胡塔是 Lord of Forest 森林之王，它总高度有到51米哎，51米是什么概念？17层楼高哎，而且跟台湾我们看到的神木不一样的是，它整棵树干是灰色的，然后到上面才有枝芽分叉出来。它是全纽西兰最大的贝壳杉树，它的年纪至少有2000年哎，太壮观了。静静的坐在这边，用你的灵魂净化心灵，体验大自然带给你的感受。你有洗手吗？我手不要洗手了。你是尿到手啊？接下来真正的挑战才要开始，这一点油真的可以开到吗？好紧张哦！出发喽！趁着点啊，少喝点油，车车，我们就快到加油站了。哎呀，亮灯了！而且这里全部都是山路，上上下下那个油表一下多一下少，一下多一下少，靠背超紧张。哦，好火，太弯了吧？这也太不像加油站了吧？哎，这是吗？得救啦！太可怕了啦！不要连到排气管了，感觉有点飘起来的感觉。哦，度过了，度过了，看好紧张啊！这也太可怕了吧！我们在南法温泉，这是一个充满毛利文化特色的温泉。贝壳哎，你有看到吗？很像蛋菜啊，还是九孔那种？这水是全黑的，好可怕！Oh, it's hot and it's so dark. I think it's good. It's great. Yeah, you should try. 哇，好
好舒服哦。这里很特别的是，它总共有14池温泉，然后不一样的温度就代表它矿物质的成分不一样。我不行。去了去了。哦，我不行，我各位可别忘了，南半球现在可是冬天呢。下去啦！18度 C 挑战。它三温暖连18、19都有那种矿物质的感觉，就身体都会滑滑的。我要来尝试大球哦！你刚刚那一场可是很舒服，我觉得泡温泉是要泡脚。我觉得43度是一个很适合泡的。哎，它这超黑的哎。它的感觉里面是加那个木炭，它可以站。因为再来找它了，它那马虎塔。我问天，我问天，敢会当来冲地？这个天。吃饭。拜拜。